吃个流感，排除一下流感就行。39度6左右吧，就是高烧不退。昨天就用了下退烧药才退烧，就2、3天高烧不退，一直39度、40度，特别吓人。近期流感患者持续增多，浑身酸痛、高热、咳嗽等症状也是在不少患者的身上有所体现。那在确诊为流感之后，大家也都会及时采取措施进行对症治疗。他精神不太好，然后退烧药不管用，后边是给他吃的那个奥司他韦特效药，吃上之后慢慢缓过来了。当时他就刚咳嗽开始烧，烧完以后一下直接烧到41度，没见过这么高的温度。然后直接就挂急诊来这边了，合并还有肺炎，说这种有些会容易引起这种肺炎，上了头孢就主要是挺严重的。如果是单纯甲流，应该就是那个奥司他韦输那个就行了。咳嗽、头晕、发烧了，发烧是下午4点那会儿开始的，38度2。退高烧的布洛芬家里备的有吧？因为流感这病它可能体温会有升高的这个趋势。布洛芬好像有吧？超过38度的话，其实还得吃上。那在确诊流感之后呢，除了对症治疗，也有一些专门抵抗流感病毒的药物。除了大家所熟知的奥司他韦之外，也有抗流感病毒的特效药。那么我们该如何正确使用呢？我就知道这个抗流感的是奥司他韦，有给孩子用吗？现在是有，我们包括自己也会，他已经得甲流了，我们会自己也吃一些。预防，对预防，奥司他韦和那个马巴洛沙韦。那可以咱家孩子吃的是啥？奥司他韦。一般我们对这个甲流的治疗，第一个就是我们叫中医，我们是对症治疗的，对症处理的，也就是辨证施治、对症治疗。孩子反复高热、喉咙疼、咽痛，可以口服我们的中药方子，叫银翘散呀，就是清热解毒、退烧的。再一个，我们要这个针对的病因治疗，就我们清除病毒的，我们就是说要用我们的奥司他韦，就是清除毒素的。奥司他韦给药，1岁以上的孩子，我们一般是根据这个体重算的。我们15公斤，包括15公斤以下的孩子，他是给30毫克，1天2次。然后15公斤到23公斤之间的孩子，我们是给45毫克，1天2次。23公斤到40公斤之间的孩子要给60毫克，1天2次，连吃5天。除了奥司他韦以外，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叫马巴洛沙韦，就是5岁到20公斤以上的孩子，我们可以给1次药就行了，口服1次就可以了。就是这个马巴洛沙韦和奥司他韦的，是针对于流感的患儿才能用。如果不是流感的反复烧，但是不是流感，这2个药是不能吃的。有的孩子是支原体感染，那支原体感染的时候，你需要用阿奇霉素，这样可以用的。如果是你只是细菌感染，白球胞比较高，考虑这个细菌感染，你需要使用头孢的，是不能使用阿奇，也不能用奥司他韦的。流感和普通感冒最典型的区别就是持续的高热不退，反复发烧。这孩子一旦高烧作为家长也是十分的揪心。那其实我们在家里有一些退热的小方法可以尝试。流感的症状就是1烧、2痛、3乏力，就是高热大于38度5以上的这种发热。退热药物进行降体温之外，我们还有一些物理的一些方法比方说温水的擦浴酒精的擦浴，甚至一些冰袋的冰敷。那个酒精擦浴的话，我们用一些酒精加一些温水，从后背到上肢、下肢这个顺序。一般我们温水擦浴的话，15到20分钟一次不要时间太长，避免再次受凉，可以起到一个快速降温的一个效果。如果得了甲流之后我们有一些病人的话反复的发热，而且体温比较高，超过3天以上建议还是就医的。另外的话就是一些一老一少，65岁老年人，5岁以下的小孩也是甲流的高发的人群，我们要这个预防它的并发症，比方说肺炎包括这个病毒造成的其他的这个损伤。如果出现了这些持续高热不退呼吸道的这个咳嗽咳痰疾病加重这些情况，我们要及时就医。目前仍处于流感病毒的高发季，在这里也提醒各位家长，如果家里的孩子出现了流感症状时，一定要根据年龄和体重进行规范用药，远离人员密集的场所，不要让孩子带病上学。